他每个他都，所以为什么都很靠吃才值的？我跟你说就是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叔。朋友呢，看到我修了个停车场啊，也有心了，进了两桶油漆，对的嘛，我是把它整乖点儿噻。耶，路安弄高去了啦。高去的哦。桶盖起来的哈。嗯。这个。温度真冷哦。这儿呢，就那一桶油漆哈，朝那洗了，看的不够啊，又把那一桶加个进去噻。中午冲了哈，地下的。二哥哎，卢娃哎，你两个不要整些灰灰在高头了嘛？我们是给这个停车场增加点色彩噻，发个小爱心在里头嘛，给你幺妹儿发乖点儿，发个桃心。二哥好朋友，要得了，可以，上去哎，可以，画圆没得好，随便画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这个不叫桃心哦，这叫黄心啊，七色黄的啦。来来来来来，走起，拿来过来，拿来滚上来。滚了，我滚了。滚第二道就先滚个印证。不不不，按了滚完之后，他第二道过来就差不多了。哦。他在外面晓得不黑？那是噻。我们自己，我们拿的噻。啊，来，走。你拿着第二的，俺拿着头头的哦。头头的。我给你，给你发。走，有点孩子少了。看哪里走？看过。这样的。还行没有来吧，这个副手位呢也画好了，开始画桃心了，天亮越黑了，把灯光照起来噻，我来画哦。你来哦，这个东西要问亲自动手，我能调好。哦，我打灯嘛，慢着，我给你打个记号，你啊，给你做这些呢。滚起走哦，滚到幺妹儿心哦里头去哦，怕这个一箭穿心哟。一箭穿心，那个躲都不痛啊，不能哈，要一心一意的，明白吗？意思，你动不动你那根箭没躲不过心窝子，要发好。那这个绝对发得好嘛。可以，阿嫂的。对了嘛，哥。阿嫂的。Beautiful， 完美手工，要得不？八十来斤在这桃心。这哈儿其实画完那个桃心啊，我想唱一首歌。我跟你讲，你晓得啥子歌不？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也真，我的爱也真。桃心代表我的心，这是唱爷们儿听的，不是唱你铁路啊！你不要在这听了，你感动的很强。是吧啦？虽然爱酒哈，但是更爱爷们儿哦。是吧？等会儿吃个饭噻，你个人在屋里耍哈，对不对？对呀。我出去有点事情，等会儿就回来。等了好久。等了好久，那你问你嫂子噻，嘎。几分钟？朋友们，拜拜了。